Hello， 大家好，我是来自 Goris Timepiece GDC4 的小刚。今天这一集很久没有和大家分享这一类型的手表了，就是属于一个中古啦、古董的手表。它不是 Omega， 不是 Rolex 哦，是 IWC 哦。我最喜欢的有留意过我影片的朋友们也知道，我最喜欢的古董表也是劳力士啦、Rolex， 然后。IWC International Watch Company， 然后还有 Omega 这几个比较主流的品牌啦，因为我觉得这几个主流品牌会比较保值，然后这个就是以后我转让，就是我卖出去的话也比较容易，然后还有就是再来它的那个 CP 值也比较高，而且它的收藏价值对我来说也比较。就比较吸引我了，这样子哦。今天想给大家推荐一款，是18K 金的，给大家看一下哦。这一款其实市面上会比较少看到哦。给大家近看一下，这一款市面上大家会比较少见到，因为它的这个第一，它是18K， 黄金的哦 ，Yellow Gold，18 Karat Solid Gold 哦。然后它这个脚，其实它特别是它这个脚的设计，大家看到吗？它脚设计是属于那种好像就比较不一样，好像那种鲨鱼鳍的那种造型啊。然后它这个为什么说我喜欢呢？因为它是 36.5mm 哦，哎，1950年代、60年代的时候哦，这一种这样的 size 哦。其实是很稀有的，真的很少了。因为这一种赛到现在来说的话，我觉得36或36以上的话，其实很适合现代，就是目前，is considered as a very modern watch. It's very versatile, a perfect size for men and women. So 这个是很适合大家去就是怎么说呢？就是因为 IWC 我喜欢它一个地方是它很多是比较容易找到，就是一些35mm 的，但是我这一支会比较少，因为它是36.5mm 这一些就会来的比较少了，市场上，哦，而且是 18K 金的，然后它这个看到柳叶针的这个里面的这个指针，它12369的这个刻度啦，哦，这一些它的 index 啦，哦，超美的。大家看 ，it's very nice, very nice。而且在一个古奇的这个 acrylic crystal 啊，吼，36.5mm 吼，18K 金。但是为了节省时间，我已经把后盖开了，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一款超经典的 caliber 89哦，89型号的这个机芯，给大家看一下哦。这个就是它的这个，看到吗？它有标签这 18 karat gold， 18K750 哦，这些就是它训练号会在里面打磨，是超美的，在市场上其实很少会看到这样子啊。好，大家看到吗？机芯给大家看一下，超屌了。这个 caliber 89我也大家有和大家介绍过，它17/10。然后是采用，就是这边有看到，你看它会写着 International Watch Company Swiss， 然后它是有这个self compensation balance wheel， 然后再加这个宝玑的这个这个 brigade head spring 了，这些都是它这个超经典的这个，而且你看它这个桥的设计是类似那种百达翡丽啦 Patek Philippe 那种，超经典，真的超美，现在而且是完全是。怎么说呢？当时候的这个，这一个工艺啦，展现它这个工艺，就是很霸气的这些工艺，真的超美了这一只，哇，真的是超帅 ，It's very nice， 大家看到吗？尤其是它这个琴重的部分呐，这一边哦，真的超美了。不好意思，因为这个 Caliber 89我也大家介绍过，它是用过在那个。就是我们所知道的那个IWC 的 Pilot Mark， 而且是就是 Pilot Mark 的那一最早期的 Pilot Mark 哦。现在的那个 Pilot Mark 用在这个机芯的话，给大家听一下，哇，超顺的，
哦，超美哦。给大家看一下。好，我们先把杯盖背上。哦，这个机芯我大爷曾经有，大爷都有用过，在那个 IWC 拍了猛啊。而且这一款机芯也已经被炒到，就是大家去看一下，留意一下那个 Pilot Mark 的话哦，它的那个价格是已经，我跟你说已经是马币分分钟都是要两万以上或两万上下，所以类似这一个机芯，你还可以在就是 Kelly Bay 那还能够在这一只比较类似比较便宜的手表找到，而且要是 18K 金的话。我觉得真的是很值得去收藏，而且它 size 是 36.5mm， 超经典的机芯，贵金属 18K， 这些都是我喜欢的地方，而且还有它12369的设计，哦，还有它这一只超美的这个柳叶针，全金的，哇，真的是超贵气逼人啊，我可以说是真的好。我们废话不多说，先戴上手给大家看一下哈。还没有戴上手之前，我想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戴的表，其实是这一只哈，劳力士34mm 的34.5mm 的这个6426，哦，真的超美这一只，我也很久没有和它拿出来和大家见面了，这一只6426，哦，而且我把这一只6426换成了就是这个五珠的链带了哈。不过这个五珠链带不是原装的，是我在外面另外再购买的，哈啦，哦，超美的，大家看到吗？完全不会小，36.5mm， 而且它这个 lock to lock 哦，这个表耳到表耳设计哦，真的是超长的，大家看一下旁边看到吗？哇 ，nice， very nice 哦，这一只如果带出去宴会啦，或是就是这一种超经典的 dress watch， 我和你说，你带出去真的是。哇，人家看到玩表的人都会觉得你这只真的是很有那种味道啊，给你看一下，真的是很高贵哦。好，今天的介绍就到此为止，然后如果有什么说的不好的地方请大家多见谅，因为我毕竟真的是也想介绍这一款，就是近这几期可能会想推荐一下古董的这个 IWC 给大家，因为我看古董 IWC 其实蛮值得大家去收藏的啦，因为它的 size 还有它的这些经典的机芯啊，然后这些它价格也会可能没有那个劳力士涨得那么高，所以我觉得大家推荐，而且它 size 相对古董的劳力士的话会比较大，所以很适合现代，就是我们现在这个比较modern 的这个 size， 现在可以佩戴。好，我是小刚，有什么问题欢迎在下方留言，然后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还有订阅我，还有看到广告，影片开始前的广告，千万不要，对，好就不要 skip 哦。好，谢谢大家，拜。